我国新冠肺炎的疫情反弹可能随时爆发第四波疫情。首相丹斯里文尤丁表示，政府正在重新检讨各州的行管令，尤其是疫情告急的州属，确保所有的防疫标准作业程序都能够有效的对抗疫情。另外，卫生部长都斯里阿汉巴巴也透露，已经向政府建议重新落实行管令，但不会再次在全国落实，而是只会针对疫情严重的州属。当局会在近期内公布最终决定和详情。国内疫情反扑，单日确诊病例已经连续超过一个月维持在四位数，昨天更是创下近三个月来最高纪录。卫生总监丹斯里诺西山指出，从元旦到昨天，全国新增的病例高达295703宗。对此，首相穆尤丁今天发文告表示，政府正在重新检讨各州的行管令，尤其是病例暴增的州属，确保现有的防疫标准作业程序能够有效对抗疫情。目前政府采取动态融合识别热点提前警报系统，鉴定全国各地的高风险传播地点，每天监督和鉴定高风险群聚范围，一旦发现出现大量病例，就会下令关闭相关一带。另外，卫生部长阿汉巴巴透露，过去三天的单日确诊病例都超过3000宗，显示疫情完全没有缓和的迹象。卫生部评估疫情之后，已经向政府建议，在疫情告急的州属重新落实行管令，包括雪兰莪、吉隆坡、槟城、柔佛、吉打和沙拉越。国家安全理事会、卫生部等相关部门会深入讨论落实行管令的细节，包括防疫标准作业程序和措施，是否再次落实居家办公措施，哪些行业可以继续运作等等。敲定之后，就会在近期内公布最终决定和详情。不过，阿汉巴巴强调，政府不会再次全国落实行管令 3.0， 只是针对病例暴增的州属。但是，落实行管令的州属，州内斋戒月市集必须关闭。诺西山发布的病例分析数据显示，全国新冠肺炎发病率在不到一个月内上涨，从4月6号的每10万人中702人感染，上升到834人，其中20岁到29岁的感染率最高，每10万人当中有1406人确诊。紧接着是30岁到39岁，有1341人确诊，而属于高风险群体的60岁到69岁，每10万人中有536人染疫，70岁到79岁417人，80岁以上406人。